被拳头大的蜘蛛精咬一口是什么体验？这两个作死的外国小伙决定体验一下。食鸟狼蛛的尖牙直接在索恩的胳膊上开了个洞，并将可以腐蚀组织的毒液注射到了他的胳膊里。此时索恩已经疼得青筋暴起，脸上也因为充血变得通红，这足以表明食鸟狼蛛咬人有多疼。慢慢的，索恩的胳膊失去了知觉。旁边的医生告诉索恩，这种情况属于正常现象，被咬时很痛，但过一会后就会开始麻木，这说明狼蛛的毒液已经产生效果了，所以索恩的手臂有瘫痪的风险。听着医生的评估，即将接受挑战的罗伯被吓得不轻，但作为一个科学家，就要有随时现身的觉悟，所以罗伯还是鼓足勇气坐在了摄影机的前面。索恩慢慢拿起狼蛛，朝着罗伯的手臂按去，但可能因为手法的不对，狼蛛开始变得焦躁起来。当他与罗伯手臂接触的一瞬间，狼蛛直接狠狠地咬了上去，罗伯的皮肤当时就变形了，而狼蛛的2颗毒牙也狠狠地扎进了罗伯的手臂里。很明显，这次狼蛛真的生气了。罗伯被咬得轻声尖叫，一口一个小可爱。当狼蛛松口时，它那巨大的毒颚就像鱼钩一样，将罗伯的皮肤整个挑起，那种皮肤撕裂的感觉让罗伯疼得即将原地升天。在简单的休息过后，罗伯和索恩将要为食鸟狼蛛的疼痛指数进行打分。索恩回想起被咬时的情景，手臂又开始隐隐作痛。狼蛛刚下口时，索恩就感觉他的胳膊像是要炸了一样，而现在依然无法握紧拳头。罗伯对这点表示很赞同，所以他们给狼蛛的疼痛指数打了4.5分。而疼痛的持续时间上，索恩到现在手臂还肿得像小山一样高，所以疼痛持续时间应该是5分。最后就是伤害度了。罗伯虽然被戳了2个大洞，但并没有出现其他反应，而索恩则出现了严重的过敏反应，拳头至今无法握紧，所以取中间值，给狼蛛的伤害度打了4.5分。最后食鸟狼蛛获得了14分的成绩。下期视频为大家带来被刽子手黄蜂叮咬的实验。我是荒野侦探，关注我，下个视频更精彩。